大家平安，平安，真欢喜吼！咱是即个上帝所设立的安好日吼，咱佫直接主持来敬拜上帝。咱今日早起吼，咱先来串联咱的圣诗244首，因为即首圣诗吼，咱较毋捌唱过，所以咱伫礼拜之前，咱先串联2遍吼，咱下面第一节唱2遍。 这首圣诗吼，第一节每一节的你接的所在吼，拢无溜顿，所以就是第一节唱了，就随所爱唱安尼吼。 拄着大试炼、痛苦的时，耶稣讲：“我的恩典够了你用。”每摆我灰心失志的时，耶稣嘛讲：“我的恩典够了你用。”主的话进入我心，你是内面恩典够用。 你爱我，我心。
除你以外，伫天顶我无所依我；除你以外，伫地上我无所留恋；除你以外，是一水刺激我目屎；除你以外，是一水给我安慰。
上简单的方法，就是咱来静静听主所教示的声。耶稣。